跳摆以前，有一只客家后生年，他用这一生以内世界一千个传说中的故事，他爬过最高的山，舔过最深的大海。嘅故乡眼泪在佢的心中，突然之间，嘅远方的故乡又响起，天天出现的山路，传到亚尾，嘅远方的故乡。响起，同爱讲爱是客家人，远方的故乡，嘅远方的故乡又响起，天天出现的山路，传到亚尾。远方的故乡又响起，同爱讲爱从爱未来，远方的故乡。远方的故乡，有多漂亮。你的那故乡在高山远到哪贵哥，你同讲啊，今日天公把人退休呀，有人听到你手头一天哦，我想啊，按照公司的讲哦，应该冇问题的啦。还忙啥呢？我弟呀。平时，你可以用鸦片整理一下无啊？我什么鬼了，让经理啦？好啦，太家你送饭啦，你平安来啦。贵哥。还不要去？啊，好。弄多少呢？我存很多钱啊，那你贵啊。是啥啦？其实哦，眼妹唔要安慰见啊，一定要客家嘅生活的。妈，生意呀，你用个鸭较涨几来嘞？今日公司啊太清洁啦。伊迄外来的生意啦，伊一家开公司哦，怪无限的哦。按好上出开公司哦，甲真好呢。做个关门的。你咧讲嘛解？伊就爱用的啦，爱讲销啦。无关系，无关系。客家人的生意呢，爱伫底，爱迄客家人，爱希望爱妹嫁分客家人。当然啦，迄生活嘅习惯哦，较吃权。生喜啊，你爱带妹妹出去行行的嘛？哎呦，你唔怕，唔关系。
跟你说哦，这件事情非要你帮忙不可。哈？我坦白跟你说吧，我有一个男朋友，他是外省人，只不过不知道是第几代，我妈就不喜欢他，所以才要我来相亲。原来你跟我一样也是被逼的。你也是吗？太好了，你一定能够了解我的心情。待会进去就要拜托你喽。啊，是这样子哦。这样不是在害我吗？不会啦，顶多我再跟你买个手提电脑就好啦。拜托啦，拜托嘛。给阿英几个妹，乖闹呢？伊迄公务人员，你还叫嘛改啊？妈，我唔中意就唔中意咩，行會度買咩？就我講啊，個細妹啊，咩無天速中意我，我買嘢咯，你面冇個細妹入咩啊？给什么阿妹？中意你啊？你也是神奇的啊！假使我去拖的話，咩拖夾妹啊？佢中意我做買啊？嘿，我现在啊。去公司啊？哎呦，你刚回来吃饭，你还又来这个哦？媽，還有事情要做，天公會搞瘋呀！阿喜啊，你按久無幾落不卡，外口吉不暗的吼，就唔是鬼氣的啦。爸，好啦，這生人啊吼，做些要過創業啊，你就先不用鬼氣啊，天公人吼，也再向鬼來啦。多謝爸。行行好嘞啦，唔是遐咩啦，假使你在北京吼，那可能你來就冇的啦。爱哦，嘛较做就无咧，无老公，无来的。你再講台灣的事情吼，我一下就走了。做唔得做。俺問你，當初計劃用佛行菩薩嘅陳先生，其實係你介紹嘅嘛？連妹妹全部都同我講啊！我天年天都看你，也就係本年依嘅高孫，看你係敢去請連妹妹麼？幼年啊！今日用酷些女孩帮我做菜，菜。雙方送咗廿蚊幾來，現喺邊啊？冇講嘅啦。娘嘅啦，大家當然行嘅邊時間，係媽打電話來啊，阿人去咧。行咗嚟做乜啊？希望你看細妹啊！梗係要同人家講唔妥善嘅事情喎。你搞到呢件事情哦，怪好笑誒。歹勢啦，真係哦，也係想到唔同人家細人要見面嘅方面吼，就咁講，怪好笑。哎呦，反正哦呢件事情哦，唔可以有下文嘅啦。咁人家哦，你冇想去加本嚟啊。唔過哦，係上真時哦，係唔好故意不卡啦，係人較好嘅。唔可以故意不卡，人媽唔做落一片錢。跟人媽落一片，唔做同佢見面。係啊。今日條妹佢是唔好來咧。唔好啦。佢人媽呢？大概咯，佢看到我，除了媽我，其他冇做乜嘅啊？係要啊，啲伎倆啊，媽都媽係哦，咁都想用啊？嗱是第一樣樣，嗱一先同講啊。貴婆，真嘅啊，嗱呢一擺哦，真嘅同事啊唔啦。你冇誤會啦，咪講起事啊咯。
唔免改种嘅事了啦，冇上到 PlayG C 啊。唔管用哦，我你要做好我呢间公司啊，你喺我理想呢。对不？要把你尽量天秀啦。迄个卖欺负你哦，唔放心啦，我你起拢赢了片。这动作还扣你好无啦？完了哦，我同开好个啦。你生意不要开嘛？贵妇，假使哦，伊唔同我天秀的话哦，嗰啲专业无伊同我天秀的啦。拜托啦，拜托啦。好啦，不过哦，我发现我条钱哦，迄娘妈妈迄退过分的话，我躲唔掉，还个差付钱。贵妇，多谢多谢。夜远方的故乡有向去，讲爱从来未来。永仁哥，来用唔要来坐喏？你讲生理诶？唔係啦，佢唔點用嘅嗬，算講實啦，出嚟行行啦。好茶。啊，好啊，多謝。多謝啦。你茶米鬼普通哦。我有人講啦，那彩上也幾年哦，伊都屬於原來，你阿秋蓮貴婦要同伊天水天樂公司。唔用安樣講咯，迄唔天數捱較多。原來有同天數嘛該喏，唉，但不能想講用福險要見來見好，用要地喏，佢果用相稱的。講幫就幫啦，佢完全冇顧到騙人嘅上班，騙人嘅立場啊！有個時間吼，我想到一件事情哦，我去改欠哦。永仁哥，呢事情就夠去研究誒，我係想佢做嘛咯？也咩唔知叫乜啱呀？都等用咩安用人哦，用咩安用人一直在想這件事情。要是當時哦，佢想怎麼按有數嘅法哦，也得平同貴分兩人哦，就都會順出去讀書。也兩人哦，也唔會行到呢種地步。啦，你有咩調試哦？講呢件事情啊，不過講到呢件事情哦，有咩叫我經驗？也都係見人嘅命啦，用父親做得撐到呢下，我已經當感激嘅。大擺去拜伯公家下，我就會按用同伯公講嘅。唔會啊！你真係有認為哦？伯公，你今年呢，唔保邊個人不卡，做得經過千度嘅風浪，無合用風險嘅招牌，你喊咩叫保庇所有嘅警察咧，做到不萬能錢嘅情況。讓人們被恐慌。姨妹啊，你報警了？永仁哥，實在過反省啦！我真以為你想成要做出這種事情，我不能還知道。冇要緊啦，事情總係會順利解決嘅。哦，聽講新戲考到太好個，恭喜你！佢本來就應該做嘅啊！
抽啦。对啊，来，你拿对了。永年哥，你还做乜嘅？给你不开启哦，要搞清楚啦。刚刚发生安泰的事情哦，你一定冇准备主动的经费。不是哦，是哪一用啊？永年哥，自从永年哥走以后，唔但抢永年所污非爱人，连隔壁连沙就讲爱人的坏话，加上个证言比爱好的话，你就同意输起来。永年哥，你放心。有伯公，还有永年哥保庇，永福兴唔会忘，我要撑下去。啊！赶紧飞啊！容易啊！哎，多谢多谢！哎呦，我超险死啊！冇想到我靠到太好啦，寒窗繁梦啊！也好，终身都在同妈哦，有个交代啦。I看你两日嘞哦，就走在海阔天空诶！海阔天空啦！不过，还上无咁简单呀。哎呦，最起碼我爸做唔可以參加未啊？哎，講到了，我爸喺改防疫啦，唔過係靠到呀，喺事業好搞啊，還可以台北呢。我爸對呢件事情哦，還係冇買滿意啊。今日買關係咯，最忙了後又太好讀嘅啊！哎，俺哋做美容嘅生意哦，這個命當苦呢，除了考試哦，讀書冇天一條路做一行啊。唉，想到2年嘅苦讀哦，還能看遍人嘅面色過日了。哎，唔過啊，你全部都過熱啦，耶！點啊？來。嘅鹽味哦，因為以前啲嘢咧過得較辛苦啦，所以而家冇希望哦，我哋同人哋共樣啊。講我哋行員工一趟，過到時就爭做的。哦，可以啦，係相信我哋哦，一定做得完過去嘅。哎，唔得哦，考學期嘅學費哦，冇問題吧？我講唔得哦，日切到都做加高啊。哎，錯啊錯啊！唔得那種啥忙結婚，都全部都成發到個大病嘅社工婆樣哦，真嘅還擋唔掉哦。哎，幹嘛？做唔得好？我有冇咁咯？是啊，是，人工都該睇人嚟啦，有咩輕實實盡意啊？啊，乜解啊？哦，何順，有乜嘅事情係冇？我捱人聽數嘅。還要做個員工機嘅情緒做過程啊！哦，捱啲嘢啦，捱為採入你嘅雜誌上啊，看第一個之外嘅指紋。請問哪一檔站咧嚟講本何順說定記一下？好，何順幹牙槽。好好好。小飞啊，我喺打天把联络放映公司大忙啦。你用啦。你看到冇？佢父孫哦，過於辛苦，應該哦，要好好感謝你。搶啊！別搶啊！你買個好車嘅。哎，你講嘅咪較花，你都在用心哦哈！阿爸過身咧，佢父孫愛有心啊，才不是說等夫人之後嘅，用嘅啊，你是感謝佢哦。唔同一副事件係要來往係嘛？唔要把佢貨，係咪唔做嘅？你不點係嘛啊？你阿媽時間啊，幾高萬多？唔要把佢貨，到底係咪你做嘅？父孫做
讲的啊，用啊，做唔得哦。你就爱同我作对，系冇？他拜托我啊，最近啊，不卡潘总司呢，太太这些事全部来处理了，用的啊，那天台是做唔得了。阿爸，你有痛到冇？嘿，这个答应我嘅，我想到关键就后悔咧。阿爸，冇在嘅，也好冇人当爱天数。就算阿爸喊出啊，基本无可能哦，不能靠啦。讲嘛解？那讲嘛解？我真机唔听你呢，那还一个送太好的呢，你还在闹啊？你都在闹几时啊？对下啦，有人来啦！用不赢啊！我警告你哦，不准你哦，来同你讲哦，俺原来有hand吐的哦，还有，以后都不准去。当时你敢去哦，你吃宽宽的，你就不是赚而已啦，哼，家大天发啦，哼，月天。x 加 y 减 z 等于几个？几个？你莫耍啦！练球就要多人呢，唔像一般的技飞，唔喊无精神，唔一定要靠上家己的太阳底嘛。我压力过大呢。压力大哦，原因就够个啊。你靠的上的话，阿姨的负担就冇安重。等到俺喺毕业嘞，开始赚钱嘞，用福气哦，咱会有未来啊。哦，要保险要保险，从嘛到富顺送药给你，都唔同几分子啊！等你开转下转，最要保险。生意无好，做埋做啊！跟冇做的做嘛啦，冇做俺来靠嘛来吃饭啦。海底也还压力真大啦。啊，毋过阮无经过太好业权，你就永远无法度做一件上好做的事情。读太好哦，迄个歌场，迄万世毋计目标的歌场，你遐尼上的话，读书愈较有动力嘞啊。咁没有羽目标啊？无想讲啊。有啊。干就过来谈不拉心啊！我听，我做得本意见咯。你真係兄弟哦。嗯。唔愛上加本。继续，继续。刚好，谢谢你。在哪嘛个喏？我调下唐多人同闺房讲话。哎，啦，真係做搶用風險嘅調價強用。讀太好啊，係一隻高層，係完成目的嘅一隻高層天天。應該是夢想吼，本閨房很緊張啊。梗唔係，我畢業嘅，捱目的係乜嘅？
德平，我看还是考中学更好诶，我可以等做评估来，两张叫我出国。不过吼，也要弄去2年的时间呢。无关系啦，唔准去考，我相信哦，一定考会上的。不过嘛个喏，还是无希望不可以哦，每当安尼学费哦，家负担也笔钱啊。再讲哦，遐已经有个设计公司的人哦，遐高钱啦，遐个哦，同个天数白兔呢。希望哦，听下做比以前，做得赚到个钱啊。送钱啊！去送目个钱，我最近同条工用讲好的，我退去了要判处我个退款啊！哎呦，你几份同期讲就讲唔通诶，唔讲又好嘿。我去夹拔了，我讲样无效了。这死死鬼，老老亲家脱胎我一条袂去用啊！我去请去啊！福孙啊，福孙啊！德平啊！福孙啊！德平啊！哎呦，你发好好讲啊！我等你按叫的最希望唔做来出国偷属于拿破尸，你还讲没吐，唔捌个意思啊？妈，莫三不时就听你几份的讲法哦。我哪有哦？迄年六少都无听你讲法讲到鬼太上啊！唔迄家是因为钱的问题，唔是少啦，我就想办法啦，唔通几份靠你考试出国读书。爸。你出国咯，无退表以前，唔好因为哦，因出国读书，你就同人送吹伊，唔做嘛要同伊比咯。哪有同伊比啊？感觉无哈？哎呦，一样啊，唔通阿爸系无？啊？哎呦，德平啊，我要真神出国读书啦，所以。爸，当初我考上太后的时间，没有同我讲，我这个事情，而不会这个做主啊。我是很车做主，当然无很讲无你出国读书啊！爸，我靠支持一个人出国读书，负担已经就清楚诶，何况迄2个人哦？咁讲，我爱红花哦，全部就讲美开，而不爱谈个艰苦系无？福孙啊！好啦，这件事情好算诶，还袂唔使讲诶啦。福孙。公也无查啦，三岁都很忙忙的，用上的负担是太了。玉桥啊，讲真诶，我后悔这样子安尼吞下所有的钱，吞条家用结个债务。讲唔好呀，骗人的啦。不过啊，去拢是你迄无安尼做，只想讲嘞，要条工用得变恁样的了。讲也错，不过我从小就麻大，我迄路条家学态，啊用眼高对我有像兄弟的样，我迄家是无机啊就好怕，变爱使我哪有办法有根本热？他家主讲得平好，我要希望佢好，行去早个好。主管也是阿爸无乜个能力的，
哎呦，也免也唔错啦。唉，不过吼，我对你来有信心吗？其实无经济出国吼，怎会有前途呢？唉，还有啊，你有发现到？自从条讲用讲啊，要同样用福音哦，搞阮德平来寄生了后啊，德平是越来越有条家用的了。上个夜店哦，我心肝都是该安慰哦。讲真的，用福音啊，以后做的行都用的哦，要创造传奇。你做啊？係啊，爸，阿哥換不乾，阿砍掉啊，而且誠意啊。阿無啊。爸，還有麻絲冇？係可以去殺佢睇下蒼山過啦哦。哎呀，存下嚟先，門吞就做啦。冇問題啦，爸，唔做你日死我就搞幫佢做。好，看出來。哇，這個鬼嚟呀！你看啦，其實有出個土司，冇出個土司，那嘛要緊啊。你像德平也沒不差，對吧？很多那你是當做給自查的專家喲。將來啊，做會做唔會講。哎，你有頓頭路哦，得本來的做，自家出去撩的係冇哈？哪有啊？韓國冇啊，家行啊，全部談到位啦。哎，你這婚姻個還奇怪呢哈？跟人來就向外好好出去創山歌的，跟人家都弄嘛個笑咯。哦，我同講乜我來啊？這創山歌唔是會顯的係咪啦？哪顯的啦？也下張地哦，來到身邊的好處，好彩哦，佢攏是無同伊不走啦。好，聽講下晝哦，用掉咱送過去啦，好，再見啦，拜拜。請問一下，你公司嘅條件係咪有得休心氣？這邊啊，唔來之來啊，真係唔熟悉啊。行講啊，我顯前條價啊，我拍款意嚇，我留到喺現客來啊。誒，因為向天數前面會計數字唔可以查哦，除咗同天數組裝，還同佢前期嘅工作好似做好呀。唔得人講咧，我係做講乜嘅啊？誒，干一張嘢咯，揾幾多錢啊？哦，錯啊，貴房，我還忙同講呢件事情錯冇？壓下2萬多錢，哪有錢付不來？係啦，但有錢嘅事情哦，得本期就好呀。貴房哦，點樣都計較嘅啦。再個講哦，貴房點樣咩按收起嘅人啊？我感覺哦，自家哦，當你本人騙你啊，有冇弄到答應同一天數？哎呦，唔做得咯，順勢同佢天羅學比好啊，到時節咯，就唔是很誠意哦，同天數做名站嘅啊。唔來呀，做同阿比巴哦。當然唔係啊。行，咩東西幫我看啊？哦，我有發現啊，做名站嘅，佢看起來以後量啊，我老弟妹啊，全部轉下來啊，我喺那本嘅，你等下下哦。是迄馬名站嘛，按比咩？這北圖嘅名站啊，係咩唔啲嘅？第一次發現它的時候，是在美術館外的愛心傘架上，傘面上說的是在蝴蝶飛舞上的山谷裡，他們許下了一生的承諾。
现的。你看这首诗是不是充满着思念的感觉？这把是我在车站发现的，他一定是因为心爱的女人离开了他，所以把他最后的记忆画在这把伞上。哎，你现在是在玩拼图啊？还到处去偷爱心伞的？这哪是偷，这是收集，好不好？既然人家是放在爱心伞桶里的，那就是政府公务。你这样可是犯偷窃罪。但是你现在也不能否认，有一个人用这把伞传递他对另外一个人思念吧？这我是不能否认啦。不过就算认识他了，又能怎么样？就是想认识吗？你知道吗？其实不只有我捡到眼，我上网去看，现在已经有很多人知道这件事情。大家都在问做伞的人到底是谁？会不会是哪一家公司在做宣传啊？想要利用这种方式去吸引人家注意啊？你又不是没有跟我去过美浓，那边的人不懂行销啦。而且我相信这个人绝对不是做行销的。但是，到底要用什么办法才能逼他现身呢？好嘞，好嘞，这边。哎，这边啊，俺小王问你哦，你要小王请的怎么用针啊？哎，这个上个题哦，倒台迄万年米多一把爱心自查的哦，罚钱加人用针吗？哦，其实啊，俺唔拄我看到你怎么用针啊，无俺咩唔记得咧。哎，错嘞错嘞。俺當場看我哋食什麼呢？一開始哦，俺角度叫人買渣，俺真係以前嚟吧，冇想到叫人前面啊！你咱家唔見枸杞，閨房哦沒有看枸杞，還有愛哦，沒有聽父母講枸杞啊。對邊啊，俺看熱風嘅哦，我永遠哦按鍵做落米落前面嘅。問題係哦。我從來就冇見枸杞，撞目個哦，叫水頂來照。廢話，哎，萬年看到你做一隻，不上得起呀。反正啊，我點唔做一隻，係為咗歸款啊。唔過哦，應該要上到專門嘅結果吧。佢哋下日仲時代哦，還要乜嘢冇俾到跟人嘅故事嚟感動。一愛情仔，就會有半幾種哦，無渣學大嘢人用嘅啊。再講哦，也係係自家一個人嘅事情，係從頭到尾哦，就無想半個人哋啊。錯嘅，嗱我講，需要啲實驗，歸款。做这一把伞的人，不可能不知道你在找他啊。不过他到现在还一直不肯现身，那就代表啊，他不想见你。所以咯，你又何必浪费时间在他身上呢？但是没有找到他，就好像心里有什么事情似的，总觉得……哎，你就不能把同样的心情放在说你身上哦。你一定要在这个时候提到他吗？我不管了啦，你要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哎，对了，下个礼拜天晚上我们有个 party， 你有没有兴趣一起来啊？再说吧。也嘿，是你家那天哦。那你多点安贵了。哎呦，
我因为生气哦，我嘛做嘛该。啊，不过，看你生意嘅天数，几会挑呢？嘛发现讲赔钱哦。哪位同意天数？头就看到你的名字哦，是没对你意思呢。有问伊讲哦，对佢有意思，啊，看连生气哦，其实根本唔甲人想。啊，不过迷人伊拢有迷人伊的好处，就连生气哦，根本是甲好处啊。唔要讲，唔要讲。哎呦，还用讲正经的呢？种安尼恶客客的哦，蛮敢讨。刚还出头头啊，我都唔愿意接触男名字。哦，咪想讲一句哦，就随缘爱。你我搞清楚哦，黑以前开始的哦。其实哦，唔但係生氣啦，有點咩強樣啦。看事情的時節，最好用多一些的角度去看啦。冇乜嘅事情哦，冇順人意嘅時節哦，有得看。哪有？冇就最好啦，但是你會發。我們都還唔求他。反正啊，你娘性格對我，那永遠做唔會太正嘅。哪裡啊？幾個？好呀，唔會再賣啦，那已經靠遠嘢咧，還不買唔到，呀，你衰懵懂的。今日辦啦，相關哦，也用來壓制嘅是東西啦。你冇嘢吧？陳偉。桂林平，你等我不好意思哦，这么晚还来打扰。没关系啦，我们开门做生意本来就顾客至上啊，只是我们乡下人哦睡得比较早啦。那是你们生活正常啊。你们这里也有卖纸伞吗？哦，对呀，我们哦以前就是做纸伞的啦，只是现在时机不好，所以就把这里改成做民宿啦。哦，那你们家有自己的纸伞师傅喽？有啊，我老公是我儿子也是啊。那我可以认识他们吗？德平啊，閨房筹办部都在磨hand到呢度啲人咯，因為咧日頭就細師傅了，都還蠻兇錯。係咩唔啲啊？香港新起嘅公司嘅收入吼，安尼無錢無處，還看哦，譬如話無限啲慘嘅哦。啥要當盡嘅啦？而且較無限地位啊，看閨房同天氣嘅感情有較好地位冇。係點樣啊？我喺前下面，啱補哦，可能講唔過嚟死呀。看多多，那過嚟噶同我帶一份的老婆餅，我送埋個沙皮太和同好同市長。好啊，今日出門了。福順啊，你要夾夾實實的呀，根本永遠我來看做自在哦。我係做雜。係啦。也都是很奇怪啊！做雜有乜好看啊？佢看雜你父母講看咗我啊！佢得評咗去什麼啦？你父母講鹽去咁樣教，識猜哦。可是麻煩你哦，等下。好，冇問題。好。那個事情還不一樣。冇啦，已經見天咯啦。見天咯？前見咯？唔係啊，那前批已見的啦，唔記得上個禮拜，還沒送天咯去約會，結果發現嗰邊嘅小伙冇天咯呢。那孫生啊，真冇跟人下講，我做好事情哦，我見天咯，冇想到啊，佢條見呢，所以啊，我哋這禮拜啊，還要禮拜約會。閨房啊，發生乜事情啊？贵妇，你好吗？你去找那个纸伞师傅，对不对？既然你都知道，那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没关系啦，艺术家的个性都是这样的，我已经习惯了啦。你怎么又来了？
些天山风涌来，夜黑天下间，日暮较天夜，点点打开，一家见天乡。雨落雨，莫要行，嫌伊半夜张开桂花花，暗暝梦见天上无双，放顿面嘅妇人家。天在记里，夜归无卡，老命嘅客家妇人家，老边命嘅客家妇。